他们用生命的热情谱写了一曲曲悦耳的旋律，他们是灵魂的歌者，时代的先锋，他们笔下佳作无数，创作出许多传唱至今的优秀音乐作品。他们的音乐贴近时代，与时俱进，指引着中国乐坛不断前行。他们的乐曲润物细无声地影响着我们的生活，记录了近现代中国原创音乐的光辉时刻。中国文艺系列节目《时代乐章》。1975年，电影《海峡》中的插曲《渔家姑娘在海边》，给那个时期的人们带来了一阵清爽的风。而接下来，随着电影《黑三角》《小花》的上演，《边疆的泉水清又纯》《妹妹找歌泪花流》等一首首主题歌的旋律，也在一夜之间迅速风靡了整个中国的大街小巷。这是中国原创流行乐坛上一个时代的开启。伴随这个时代的到来，又有《青春啊青春》《知音》《难忘今宵》等许许多多脍炙人口的歌曲被人们传唱。他就是为旋律而生的作曲家王明。时钟播到1979年，就是那部电影《小花》，其中啊，王明先生创作了两首插曲，一首是《绒花》，一首是《妹妹找歌泪花流》。电影离不开音乐的烘托，音乐因为有了电影，找到了很好的载体。所以接下来，我想通过一个短片，带各位走进这部经典之作——电影《小花》。春茶在，一乃家乡山河秀。说到这样一首经典的音乐作品，我们必须要请嘉宾席的一位尊贵的嘉宾，大家非常熟悉和喜爱的李谷一老师上舞台跟我们聊一聊，好不好？有请李老师。欢迎您，李老师。谢谢。有一种说法说，这个李谷一老师跟王明老师是音乐上的黄金搭档，可以说也是多产的合作对象哈。对对对，因为我大概这一辈子唱过他40多首歌曲。跟我们说说您心目当中的王明吧。他是个了不起的音乐家，也是我们不可多得的人才。有人说王明是我们人民音乐家，他确实是这样，他很多歌曲老百姓都喜闻乐见，不是我一个人唱，很多人都能唱他的歌。到现在的这些孩子们也唱他的歌。是，这是几位音乐人作曲家缅怀王明先生写的，因为知道今天是他的专题嘛，所以他们想表示一下自己心意，专门为了这个专辑写的。没错，一首诗，那我给大家念一下吧。你念一下。 好， 好。忆王明，仁者王，久美为明，从不自欺，他一音一菩提，从不欺人，他一歌一乾坤，他堪称乐坛圣者，因为圣者乃以天下之心为心，和时代倾情动情，他原音而乐，音容永存，留念刻骨心明，便留念。这是古俊芬大姐写的。有人说人走茶凉，但是王明的歌却一直在温暖着人间。嗯，这个是作曲家杨明先生写的。杨明就写《红梅赞》。
江姐的那个作曲家，他是说曲高未必知音寡，就是说他的虽然那么高雅那么高，但是呢未必是知音就会少，但是恰恰不是，就是知音很多。这个是王立平先生写的，王明和他创作的美好音乐伴随着我们度过了难忘岁月，他为我们留下了一份珍贵的时代记忆，在耳边更在心中，我们是朋友，我为他骄傲。谢谢谢谢，这样一首歌曲哈，当年也是接受过阵痛的，可能很多朋友也知道这段历史了。刚开始的时候他们说这个歌不是革命歌曲，认为是资本主义的，所以批判了我们一下。主要是说这个气声唱法的事儿，是不是？其实气声不能叫唱法，只能叫气声技巧处理，它里头有一点点一点点，这都不行。哎，就不行了。他爷爷唱那个好吧。我也想问问王湘珠老师，当年对这首歌受到抨击之后，王明老师有没有跟你诉说过心里的那种不平？我记得我在桂林拍片子，王明给我打了一个电话，特别特别委屈。他告诉王湘珠我挨批了，我说为什么呀？他说我写了个电影小花，说我是咪咪之音，流氓音乐。他就在那个电话里头哭。我说怎么会呢？我说这部电影播放了吗？他说放了。
我说那我说我一定要亲自到电影院去看，我要看完了之后我才能够给你一个准确我的感觉。然后呢，我真的就买了个票到电影院去了。我一看我特别激动，上山那一段我是哭着听完的看完的，给你一个耳目一新。我心想我可能有偏见，我得回到组里，我跟摄制组的领导讲，就那个制片主任，我说制片主任，我说我希望你能组织大家去看一部电影《小花》，那是王明作曲的，现在王明 IP 呢，听一听现在这个《小花》的情况。我说票我来买，后来主任给买了，买了之后部分人去看了，大家都异口同声的，不仅电影好，小歌太好听了，非常非常好听。然后我就给王明打电话，我说王明，我说不仅我们组里部分人也都看了，非常非常肯定这个音乐作品，我说你顶住，我陪着你一起扛，你一定要坚持住。王明就说，王香珠，我和你结婚十多年，这是你给我最大的鼓励，太让我感动了，我谢谢你。接下来请吕薇接着唱《小花》当中的另一首插曲《妹妹找歌》。上个世纪七十年代，一首旋律优美的打起手鼓唱起歌风靡全国，成为当时人们生活中的一缕亮色。一首淋漓酣畅的祝酒歌唱出了人们欢庆胜利充满希望的喜悦心情。在希望的田野上，洁白的羽毛寄深情，吐鲁番的葡萄熟了，月光下的凤尾竹，多情的土地等，一首首耳熟能详的旋律，风格热情瑰丽，富有生活气息。这些经典的歌曲都出自一个人的手笔，他就是新中国成立以后唯一一位授予人民音乐家称号的作曲家，施光南。您留下了一句非常温暖的话哈，你和你的音乐留在我的心中哈。为什么是这样一句话呢？因为施光南呢，他创作了很多很多的歌曲，然后呢，他的旋律呢是一直流传在，世间的。他虽然已经去世很多年了，但至今还他的歌曲还传唱，
所以他的旋律不但流传在人民心中，也一直流传在我的心中。据我所知，在很多场合您好像都会选择同样的这句话，是吗？是的。因为您永远通过这种音乐的方式也记着自己的先生。对，是这样的。那如果说施老师的音乐作品留在您的心中，我相信首首您甚至于比施老师或是比唱过这首歌的人还熟悉，因为那份爱哈。对。但是我想会不会有一首歌是您的最爱呢？我最爱的就是打起手鼓唱起歌，因为这首歌是施老师送给我作为生日的礼物，他这是他唯一给我写的一首歌，专门为我写的。42年以前，我们婚后的第一个生日，我和石光南一起回到我父母家去过生日。当时呢，从我父母家返回的时候，石光南就说：“我要送你一份礼物。”我还特别高兴，我伸出手来说：“什么礼物啊？”他说：“咱们回家再说吧。”等我们骑车回到我们自己的家的时候，石光南赶快一进门就掀开钢琴盖，然后坐下来就弹起了打起手鼓唱起歌，然后他一边弹一边唱，还一边深情地看着我。然后这歌演完以后，我当时就有点不知所措，我说：“哎呀，这歌真好听啊，那么动听，那么欢快。”弹完以后他说：“怎么样，这首歌好听吗？”他说：“这是我专门为你生日写的。”他就把这首歌送到中央乐团给罗天婵老师唱。然后罗天婵老师唱完以后呢，中央广播电台就把这首歌广播了，然后就传遍了祖国大江南北。那时候呢，大街小巷都是来来来来来来的声音，那个声音打破了当时音乐界的沉闷。是啊，但是呢，过了不久这首歌又被禁了。等到那个改革开放以后呢，这首歌呢又由关牧村又唱出来了。那今天既然关牧村老师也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们不如就请关牧村老师先来给我们唱唱这首歌，也让洪老师感受一下这份生日的快乐，先生对您的祝福，好吗？好，谢谢。好，太感谢了。您跟关安老师相识是不是因为这首歌的演唱呢？是的。在70年代初的时候，我还在工厂当工人的时候，在天津参加职工文艺汇演，就唱了这首歌。然后作词家我们的韩老师他在旁边听到我演唱以后，他说：“你想不想认识这个写这歌的作曲家？”我说：“当然了。”他那好，我带你去见他。当时见到施老师以后，我忐忑，心情特别忐忑的紧张，然后就给他唱这首歌。唱完以后，施老师一下就站起来了。就特别激动，哎呀，太好了！他说我就喜欢这种声音，这种感觉。就能够把他的歌的那种情绪、那种感情唱出来啊，所以他特高兴。当时他就给了我好几首。就是什么吐鲁番的葡萄熟了呀，还有月光下的凤尾竹，都是那时候给我的。施老师的作品，他的特色就是催人向上的、积极的，
按照现在时下的那首那句话说的正能量，正能量是走入人心的作品。是一曲大海啊故乡，陪伴了几代人的成长。一首少林少林，令多少故事美名传扬。一串驼铃，牵动人间几多侠骨柔肠。一组枉凝眉，写尽了宝黛情缘，人世沧桑。他用跳动的音符，把美丽的太阳岛谱写成无数青年向往的浪漫之都。他的名字和当代中国音乐史上的许多经典连结在一起，然而他的深情却从音乐延伸到了更远的地方。他就是作曲家王丽萍。王丽萍老师来做客我们的向经典致敬，我们当然少不了也是必须的从您的每一首具有代表性的音乐作品开始说起。咱们先说一曲有魔力的作品哈，在上个世纪七十年代末，有一首歌曲呢伴随着电视传进了千家万户。为什么说它是有魔力的呢？因为王丽萍老师为电视片《哈尔滨的夏天》创作的这首插曲《太阳岛上》啊，很多观众朋友们就是听了这首歌涌向了太阳岛。一首歌能让很多不知道这个地方的朋友涌向那里，那得有多大的魔性呢？我们通过短片走进它。王老师当时是在什么情况下开始创作这首作品的呢？是一个非常偶然的机会。嗯，在1979年的9月下旬，也就是说离十一晚上仅有几天的时间的某一天，当时的电视台的音乐编辑胡小伟给我打了个求救的电话，他说你快来吧，来帮帮忙救火。我说什么叫救火？他说这个作品呢确定了在十一晚上的黄金时段播出，但是现在呢一审查呢有好多问题，词也需要修改，曲也需要修改，不用太好，能出去就行，因为时间太紧了。我说什么时间交稿呢？他说今天是星期六，明天给你一整天，星期一早上来交稿。我觉得这是不可能的。对呀。于是乎第二天一天，我就告诉家人，就给我送三顿饭就行了，你们别打扰我。嗯。我到星期一交了，交了说，你这还少一首呢，就是《太阳岛上》。我说哎呀，我真是光足够写那几首歌，还改错了一个不用我改的，我就给他改了。我说我忘了一首，我马上再去改。第二天又教了一首叫做《太阳岛上》，就是这样非常偶然的遭遇在，就是写了这么几首歌。嗯，可以说是江湖救急的心态，做好了最坏的打算，没想到却成就了经典。可能很多观众朋友也都知道哈，有一些朋友听了这歌就去找这太阳岛了，但是大家有一种说法说去完了之后啊非常失望，是不是这样啊？确实是如此。嗯。不但一般的失望，因为我也搞摄影，我的摄影界一些朋友，王丽萍，你小子把我们都糊弄那儿去了。我们一看一地罐头盒、冰棍纸，哪儿呢？太阳岛，说这就是。其实呢，我跟他们说，我真不是想骗你们，你们都去过了，我还没去过呢。如果说没去生活了，就写成了，这不违背了先生活后创作的原则吗？嗯，其实我早就在这思想准备，《太阳岛上》多响亮的名字，
我觉得恰恰是我们大家怀着希望面对明天是共同的一种心态，所以在这突然找到这样一个题材，就是想小题大做，把大家共同的心声表现出来。所以说他这个经历呢，是一个很特别的经历。那接下来就让我们在现场再次感受太阳岛那无比的光芒，有请青年歌唱家王立达。